大家好，今天我来分享一个前端的开发利器，可以根据图片直接生成前端代码。它利用的是 OpenAI 或者是 Claude 3的这个自动生成。我们先来演示一下，这是我已经搭建好的一个站点，点击这里，直接选择 UI 给我们设计好的图片，它就开始给我们根据这个图片生成我们想要的这个前端的代码。这是生成后的代码，可以点击这里直接下载。目前支持 Vue、React HTML 还有 Bootstrap， 就是把我们的图片直接生成代码。然后支持的 AI 模型有最新的 ChatGPT 4o 以及这个 Claude 3。要搭建这个开发工具，可以打开我这篇博客。我这篇博客文章里面有详细介绍这个安装的步骤以及遇到的问题，也可以查看我这个视频左下方的二维码，扫码查看这篇文章。这个工具是基于 GitHub 上面一个开源的项目 Screenshot to Code， 它这上面也有详细的介绍。安装的时候可以先参考它这个官网上面去操作。我今天主要介绍的就是官网文档上面没有写的一些问题，就是在我安装的过程中我自己遇到的一些问题以及怎么去解决它。首先我们肯定是要把代码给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安装的这个系统，可以是 Windows、macOS 或者是 Linux。它这里有一点没提到，就是这个网络条件它没有写清楚，因为这个是国外的人开发的，他们也不需要考虑这个网络的条件。但是对于我们中国大陆或者是香港的用户来说，因为无法直接的使用这个 GPT 或者是 Claude 3，所以我们需要一个这样的环境。对于我们国内的用户来说，那我们只能去购买一台海外的这个服务器，一定要是非香港的，大陆的就更不用说了。其次，它这个文档里面并没有介绍需要一个公网的 IP， 这会造成很多用户误以为直接在本机上面按照官网的这个文档去下载安装，然后运行就可以了。下载安装运行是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在你把图片要生成代码的时候就会报错。其实它这里主要的一点就是需要一个公网的 IP， 因为我们这个服务它是需要 Open 与我们本地的这个服务有一些交互的，我们去请求他们要往我们这边回写，所以那个代码才能出来嘛。相当于我们调它的 API， 它要我们这边回写。如果我们没有公网的 IP 和端口，那么它就访问不到我们这个服务，所以也就会在运行的时候有一个 WebSocket Close 1000这个代码。在我们准备好国外的服务器以及所需要的 GPT-4 的 API Key 或者是 Claude 3 API Key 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按照官网的文档去部署了。部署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是直接按照这个 Python 的环境，参考它这个文档上面去部署就行了。如果你部署的这个服务如果不想对外公布，或者是你不小心把它对外公布了，那么建议这一条不需要把这个 OpenAI 的 key 写到这个环境变量里面去，而是我们自己手动在这里去设置。这个 key 只是会保存在我们这个浏览器上面，并不会去保存到我们的服务器上面。所以你们如果用我这个测试站点打开之后是看不到这个 key 的，是需要输入你们自己的 key 的。这里填写的就是 OpenAI 的 key， 而这里填写的是 Claude 3的 key。这是第一种安装方式。它这个程序分为后端和前端。我们首先需要把这个后端服务按照这个命令给它安装和运行起来。我们在运行的时候指定了一个默认端口是7001，也就是会在7001端口上面运行。然后我们再切换到这个前端的目录下面，运行这两条命令，把前端给运行起来。它会默认运行在5173的端口上面。
这是用Docker的方式直接去安装和运行的。我一般推荐使用 Docker 的方式，因为用 Docker 的话就免去了安装这些环境，我就是直接用的 Docker 的模式。Docker 这里它也有提示，这个是在项目的根目录下面去添加一个环境变量的文件，单独运行的时候是在 backend 的后端的目录下面去添加的，这一点要注意。比如说我现在是部署在一个 Outlook 的免费服务器上面，然后我把我的代码已经放到了这个服务器的这个 project 目录下面，然后它这里面分为了后端和前端的代码。我们首先需要编辑一下这个环境变量文件，因为我这里已经是编辑过了嘛，默认这个文件是没有的，在这个文件里面是空的。然后在这个文件里面输入这个 OpenAI 的这个 key， 因为我这个站点是对大家免费开放的，所以我这里没有填写自己的 key。如果你只是个人使用，为了省掉麻烦，你可以直接在这里把 key 给它填写好。如果你没有填写，或者是遇到报错，但是你又不想在这里设置这个 key， 那么你可以参照我这个方式，随便写一个这样的 key 在里面，只是这个 key 是不能用的。在编辑完成之后，然后按 SC 再输入冒号一颗保存退出，这是 env 的变量文件。其次我们要编辑一下前端这个目录下面也需要加一个 env 的文件，它默认也是没有这个文件的。那么我们需要在这里面加一个变量，也就是在这个文档里面有写的，这个变量要特别注意。第一个是这个 IP 你要写服务器公网的 IP， 端口号如果你没有更改啊，默认的是7001端口。我这里因为使用的是 HTTPS 的这个证书，然后绑定了域名，也就是在我后面这里的高级的玩法这里面有写绑定这个域名。如果你前端的这个域名使用的 HTTPS， 也就是这个使用的 HTTPS 的话，那么你后端这个服务你也需要启用 HTTPS， 否则你通过这个 HTTPS 去访问这个没有 HTTPS 的这个 websocket， 它就会报这个错误。好，在这里设置完成之后，我们再保存退出，到这里就整个的就已经完成了。当然，如果你需要去绑定域名，那你就去你的这个 Nginx 或者是 Nginx Policy Manager 这种，或者是宝塔上面去绑定一下域名。还有，如果你需要 HTTPS， 就把 HTTPS 证书也加到上面来，然后参考我这个做好对应的配置就好了。整个配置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通过这条命令来运行，在这个项目的根目录下面，不是前端也不是后台，直接运行它。等它这里全部都直接完成之后，这两个都已经是成功状态了。然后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域名来访问。如果你在刚刚的配置文件里面已经配置了这个 OpenAI Key 的话，那你就可以正常使用了。我没有配置，所以每一个使用这个站点的人，他都需要到这个设置里面去配置自己的 OpenAI Key 或者是2.3的 Key。然后我重点说一下这里面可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 WebSocket 连接失败，出现这个1000的问题。这个就是因为你使用的这个 IP， 就是你这个服务所在的设备上面，它没有对外网的 IP， 所以你这里一定要设置这个对外的 IP。如果你是在自己的电脑上面，比如说你是在国外某一个地方，也可以通过这个路由器做端口映射，把它映射到你这台电脑上面来，然后用那个公网 IP 加上这个端口，也能够就是在你本机上面也可以运行的。第二个，如果是部署在本机上面，或者是你部署在中国的服务器上面，你就因为你是无法直接访问这个的，所以它是连接不上的，就会出现这个1006的错误，这个是网络问题，所以你这个时候就只能用国外的服务器。最后一点就是在我写这篇文章的时候，我原来是把这个 key 写在这个环境变量里面的，但是因为写在环境变量里面，所有人打开我这个网站都能用我这个 key， 这肯定不行。它这个每次运行一次也要消耗一些那个 token 的，
那使用的人多了，那这个费用就比较多了。所以在我把这个 key 去掉之后，我又重新去运行这条命令，运行这条命令它也没有报错，也能够正常运行，但是我就发现它使用不了了。后来经过排查，我发现后台这个服务没有启动，就通过这个服务器的 IP 加上端口访问不了这个后端的服务。比如说我这个后端的服务是部署在这个域名下面，它什么也看不到，但是只能看到一条这样的，就是你这个后端服务运行成功了。然后我就查这个后台服务，一直就是打不开这个网页嘛，就是后来查看这个 Docker 的日志，就发现在运行那个 Docker 后台的这个服务里面报了一个错误，导致它这个一运行就退出了，并没有把这个 Docker 容器启动起来，只是看到是一个 Python 的一个错误，就是缺少一个什么方法之类的。然后我又到它这个 issues 里面去查找，也没有找到相同问题的人，然后就来来回回折腾。我后来觉得应该就是这个 Python 的版本问题，我开始以为是我这个本地的版本的问题，我就从它官网又重新下载，又重新去部署，发现还是同样的问题。在它官网的这个地方，这个文档里面写的这个 Python 的版本是 3.12，在我的服务器上面，我把 Docker 也更新了，发现还是不行。后来我就想了，要不就是把版本再升高，我就把版本调到 3.13， 好像调到 3.13也是同样错误。后来我就把版本干脆就降低，也就是把版本从 3.12 降到 3.11， 这样运行之后才正常。所以说这东西其实看着很简单，但是在每一个人或者是每一台服务器上面，你可能都会遇到各种不同的问题，所以我就把这些问题给总结出来，希望这个能让大家少踩一些坑。我的这个站点大家可以免费的去使用，你唯一需要用的就是你自己准备这个 OpenAI Key， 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搭建这个服务，如果有条件那更好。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这个视频能对大家有帮助。如果有帮助，麻烦点赞、订阅、转发。如果有问题，我们也可以一起讨论。谢谢大家。